哎呀，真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师兄，现在正在骑行西藏阿里啊。昨天晚上我在一个公司里面录的影啊，这是马优木检查站啊，然后这旁边有个公司，这个大哥要在他这里住的，人非常不错。现在我的东西啊已经收拾完毕了，今天的目标呢是55公里外的一个湖泊啊，叫公珠措。那个湖泊是非常的大的，我看了一下它地图，我看一下呢，等我到那里看能不能在湖边扎营啊，因为我已经备好了一些干粮，能在湖边扎营是最好的了。昨天我的充电器不是放在那个饭店里面充电吗？但是可惜啊，充了一会儿的话，太阳就被乌云遮住了，因为这面都是太阳能嘛，所以说只充了8%，导致我的现在电量也不是很足。明天一定要到达呼尔乡去注电了，要不然我就没有电了。好吧，现在我们出发，走喽！这个检查站非常的严啊，刚才下去登记完了，现在出发。给他一人一个奶喝啊，4个小朋友。这个小女孩普通话说的非常好，上6年级，13岁，你看还背个小朋友。有人跟我说，只能看到我的牙了，快看不见脸了，所以我得好好洗一洗。现在是中午的11点啊，我已经出发1个小时了，正好吃点早饭，感觉有点饿。这个大卷筒。因为我每天出发的比较早啊，所以我会一边骑一边欣赏风景，慢慢骑。如果说我每天下午出发的话，会非常赶，而且还会黑天，因为我的照明设备就一个手电筒啊，所以说我尽量不黑天骑行，只能说每天早点出发，然后早点扎营。今天我带了半桶水，怎么也够我今天骑行喝的了，所以说今天就不用担心水的问题。在这个地方有水就是踏实，就不着急，没有水啥都白搭。没有水这玩意儿我都不敢吃，说实话非常的干燥。那就是青藏高原。青藏高原。前面有个山药翻，应该是海拔在5300。过来过来，你看这是个好狗子，哎呀哎呀，真乖呀！哎呀，我在路边碰上的，这应该是藏民大哥养的。这狗子，你看这小尾巴给你摇的，哎呀呀，别舔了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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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过来过来。哎，你咋这么乖呢？啊，你咋这么乖呢？你看，哎呀，这狗子真听话。这是什么品种的？我也不认识，有点像藏狗，但是又有点不像。过来过来，哎呀，真乖。你们看啊，远处呢，别咬我手啊，兄弟啊！远处呢还有个小藏狗啊，刚才是一起的，刚才他们两个那个小藏狗，他俩是一起玩的。但是你看，它一叫就过来了，那小藏狗就不过来，所以说这个小狗品种应该不纯啊，挺招鲜。
哎呀，你长得啊有点像鸡毛啊，兄弟！你看这小尾巴给你摇的，这肯定是因为这附近有藏民啊，有牧民。你们看啊，这肯定是人家养的啊，不然我真得意这个小狗。你看，这真好，这肯定是人家养的啊。你也过来，来。好了，你走啦。没什么吃的给你啊，你看我也没有肉啊，有肉我就给你点吃。去玩去吧，正好这有个河流啊，刚才让那小狗子给咱一顿舔，多少洗一洗，意思意思吧哈。这个水真清啊！哎呀呀，哎呦我的妈！你吓我一跳啊，小狗子，给我吓死了啊！大乖乖，真乖。这家伙扑隆一下过来，在我后面吓我一跳。好啦，别舔我了，我要走了啊。喝水呢。真好看，我走了啊。你们看，这个快到山顶了，我发现了这个有将近300米了，这是我第一次见这个网啊。这也没什么危险，两边都是这样的，所以说我也没搞懂，我也没有搞懂这个网是做什么的啊。防风沙，但是底下有这么大的洞啊。要说这稳固地基的，那为什么这面它不做呢？朋友们有知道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跟我们分享一下子啊。现在我们继续出发，马优木拉山，跟我今天早上出发那个检查站是一个名字啊。我就不歇息了，因为有点掉小雨点啊，所以我直接下山。经济独立。当我还适合当一个歌颂者。前方就到达东珠错了，冲啊！要水吗？哦，不用，我有。有吗？有，你好。要不要背着？前面很远哦。我打算今天在这个湖边这看能不能扎营。你要露营啊？他们说这边扎营很危险的啊，我感觉挺危险，野生动物有点多。好像扎营这边有狼哦这边。对，不知道有没有人家，有人家的话还可以。有人家挨着的话可以，没人家的话最好不要。没人家我就不扎了，我就往前走吧。你准备去今天打算还骑多少公里啊？前面最近一个箱子60多呢，我看。60多。我妈妈还有一个人。你们到冈仁波齐那？冈仁波齐那边住的。我不知道，我就是等到12点能等到那个前面有箱子不错，所以说慢慢骑吧。
从山东出来骑多久了？我过年正15那天出来的，哇，半年多了，有半年了吧，差不多。太厉手塞的。这塞。家里人也让你出来一直这样。这个。你是西藏那边拉萨那边都过了啊？然后准备去新疆，然后再从新疆返回去。就往内蒙那边骑。还往内蒙？准备今年再骑1年呀？可以。放车筐里就可以。给你个自热锅吧，你等会儿晚上要是露营的话，你可以吃。谢谢。然后有2个水，这个是一个葡萄糖，万一你要能用。葡萄糖你们留着吧。我们一路上过来都没什么高反了，还有氧气瓶。我是没高反。没事，你拿着吧，万一蹬着累了，血糖下来。啊，你们也没有高反在这边？一路骑过来都已经适应了。那还挺好的呢。对，我去年自己开了一趟到西藏了嘛，然后今年过来基本上都太适应了，在拉萨住了4、5天嘛，基本上就适应了。我刚到拉萨的时候，晚上睡觉都喘不过来气儿。你骑行的应该那也不行，也适应了呀。那也不行，那个拉萨那个地方感觉就像氧气低似的，是吧？到这边海拔更高，这边每天晚上住都是4700、6700的。你们2个也挺厉害呀。我开始是我自己到拉萨，前2天碰到他的，然后在一块儿。啊，你们后碰一起的？对，后来碰到在一起。不是去了那个318的那个终点站，你去了吗？318终点站哪？珠穆朗玛峰啊？不，有一个小县城，它是一个318的终点就到那块儿，然后跟他在那认识了，然后刚好他也要到这边来，然后就一块儿。对的，我们好像还有蛋糕。拿点呗。不要，真的不要。买的吃的真的挺多的。你晚上露营的时候，你可以补充一下，因为你要是在那露营的话，可能没有什么吃的。这湖边要是没有人家，我不能露营。我感觉这边有野生动物，它就有狼。对。像这里面的看着单崩1个2个的，咱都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露营的话也挺好，我过来也是露营，太感谢了。就是饿了就可以吃的。真是感谢，我把这个。他也喜欢出来旅游的。我就一个人，反正走到哪儿。上去了，他不。没事。好，好，行，那你们慢点啊。好，拜拜。正好在湖上面有一团乌云，你们看，好像是在龙溪水啊。这个地方全是沙子啊，朋友们，自行车实在是不好骑，就放这吧。看那一片乌云啊，相机可能拍不出来啊，但是呢，云跟这个湖之间啊有雨，就像往这个云层里吸水一样。这就是进入阿里以来第一个错，公猪错，也可以叫它公猪湖啊，非常的大，这个湖水异常的清澈啊！你们看，这处于一个无人区当中啊，四周是绝对的没有人烟啊。这2个是游客，刚过来拍照。我要给我自己自拍。这个风吹得我浑身发抖。好了，我们回去吧，风太大了。
我刚才准备过这个沟啊，但是那有只小鸟突然飞走了，吓我一跳。然后我仔细一看，你们看，有2个鸟蛋，它不怕下雨吗？它肯定非常着急，此时此刻，我们赶紧走，别破坏它。往前走，找扎营地，因为已经钓鱼点了，天空还在打雷，不知道好不好找。你们看这边天气好吧？这乌云，这哥们跑前面兴风作怪去了，怪不得这面阿里的天气多变，因为它湖泊多呀，这吸点水，那吸点水，你们看。看看这乌云，我天哪！看我眼前这雨下的那块下白了，然后再看这边，再看那边，完了，我这也下来，来吧，出发，走！真狠的这雷呀，你们听，这雷，下雨就下雨，为什么还要下冰雹？我的脸不敢转过去啊！行。打的我手啊、脸呢都嗷嗷疼。我们就去那个水井房，那就是那什么，那叫什么来？那个就是公猪厝，我们还没有离开这块，就去这里。太可怕了，没完没了的下。嘿。景色宜人，给你们看一下这屋里。要进来只能躺这儿了，等我再看看有没有合适的。房里锁门呢，咱进这里看一看吧。这是啥？羊圈呐，又下来了。不如刚才那个屋啊，就去刚才那屋睡，刚才那屋还暖和。走，把车推过来，车子放这儿，我躺这儿，然后这屋里非常暖和，呼隆呼隆就是打雷，就是下冰雹。这小水井房，景色多美啊，是吧 ？OK， 赶紧进去吧，又下大了。还好这里比较温暖啊。所以说今天晚上就在这里睡了。然后刚才扎帐篷的时候，发现我那个铺帐篷底下那个地布啊，还有上2天买那个塑料布啊，都丢了。我也不知道是我早晨没拿，还是我骑行当中丢了。所以说就铺这么个铝垫，然后搁个那个睡袋就可以了。今天晚上。幸好那小姐姐给了我这个自热的这个锅，今天晚上就吃它了。这个地方虽然有几个房子，但是牧民都已经搬走了，没有人住。外面现在天也晴了，不过风还是很大的。我的充电设备马上没有电了，明天必须得住电了。啊！你们看我穿的。刚才相机也自动关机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，我们明天见。